大家好，我是野钓小黑哥，今天又来这里钓鱼了。正好对面还碰到一个粉丝，在这里打个窝试试吧。是说要跟我比赛呢。哇，冒泡了，中，上个大黑鱼，大黑鱼，大黑鱼接口了。我说怎么漂着没下去就直接冒泡了？看，这家伙在上面直接给接住了。有半斤多啊！我去，吃的太深了，大嘴巴里，哇，吃的好深呐！看那蚯蚓，呀，太深了，看不到钩了都，不好摘钩了。不挣钱还逮酒里了。哎，这条可以，上面还带了一块草，有1两。看渔获啊，现在风太大了。把鱼放了，还有黑鱼也放了啊。